开始了，有开始了。
小心小心 ，sorry， 小心，哎。
哦，谢谢。没有，等一下还要。那今天怎么早上？今天起床2公里。真的吗？我不知道，我需要放假。我想到新竹，他是在下面，感觉弄到新竹，感觉都会被东边的山对我来说，这条蛮多人反映的，然后我因为我也不改作业，其实我在讨论这件事情，是硕班吗？好不好？哪？太空。对，是啊，我觉得蛮酷的，听起来酷炸，我也觉得听起来很酷。结果呢？